那是在威胁。我想想，那这样子要买对联。那你也可以去那两三个因为我把动物中的，这只是木耳，这只是汽水。我跟你说一下他们的策略。汽水为了不被抱住，所以他都会把背部贴地。哦。然后木耳就会去揍这是他的那个招就对了，防御的招。防御的招，然后木耳就会去揍他。然后木耳有一招叫做背压术，你等下看，他会尽量用背去压对方，但殊不知自己体重太轻，根本压不了对方。哦，像他们这样能够像猫狗一样，比如说食物拿在手上，然后喂食他们会马上被支开。他们不会咬人。只有吃东西的时候可能会咬。汽水，木耳，汽水。他们知道谁叫谁这样。哇，这是虫哎！木耳。他们要吃活的，对啊。他们吃不动的吗？他们不吃不动的，所以他们只要拨一拨确认它有。哇塞！不要打了。我们怎么一直大眼瞪小眼？就觉得新奇啊！可能是常看到人类，但是没看过猴吧。走路好可爱，它什么时候会站起来？觉得有危险的时候吗？不是，他们好奇外面的时候，他们就会站起来。像这样，其实他们也是站起来的一种。那他们转要剪指甲吗？还是会要剪指甲，但是不会剪太多，而且他们自己也会修理。就是会磨爪。对。在台湾是合法的。对，是合法的，但是因为养狐獴的话，有一个比较困难的点，在于狐獴是群居的动物，所以它不能落单。就是不管一定要养2只以上，或者是你家里要有其他的动物，或者是你24小时都要陪着它们才有办法。24小时是活动力，还是你都要看着它？就是你就要一直陪着它。但是也有人的说法是，如果是人类驯养的话，比较没有对抗。但是我个人是觉得，就是他们憋久了其实是，就它不像狗跟猫一样，可以把它们放在家让它们自己吃。那我们店长的话，因为每天都会带来上班，所以基本上24小时他们都是有人。所以他就是带来带去，他也不会怕外面的。对。他很喜欢脚的味道。对，他们喜欢各种味道重的地方，腋下、胯下、肚脐洞、耳朵洞、鼻孔洞。所以身上会有点香水味，还没看得出来。这不一定，但是我们店内是不鼓励喷香水，因为我们猫的嗅觉的话会比较强一点，它们闻到那个香水会比较不舒服。你看我很久哎，你是不是想过来就过来呀？Hello， 好痒。为什么他们一直抓我啊？可能觉得你是他们的玩具吧。他们完全不理我哎！我第一次被当受枪哎！我的头发，对我充满了好奇啊！救命啊！我的头发，他们真的对我的头发很有兴趣啊！我的鼻子，等一下鼻子会不会叫啊？他们完全无视我。我的鼻子，鼻子可能会被咬掉。我好像听到这叫声了。你们可以重视我一下吗？我是偶像
在他们眼里这是个玩具。我跟你介绍一下两只狐獴，是它们叫声。我们两只狐獴都是公的，那它们都还不到1岁，所以还会再长大5到10公分。那一只叫汽水，一只叫木耳。现在鼻子黑黑的这只叫木耳，那你可以摸摸看它的爪子，它的爪子软软的，所以在抓人的时候不太会痛，是它们拿来挖掘跟探索用的。这样子它是有安全的视角查看。算是比较好演的。然后可以看到它们的狐獴奶奶。好可爱哟！那可以活多久啊？那人类驯养的话，可以活平均12年上下，但是野外的平均寿命大概只有2年。哦，这是天敌上。对，然后加上他们的社会制度，让他们的年长的狐獴要去照顾幼崽，所以比较容易会被牺牲掉。所以它长大之后，它大概可以多大？当然会再长大5到10公分。你看它现在站起来大概就是差不多大概这样子，那之后可能会长到这样子。哇，好可爱哦！然后你可以仔细看它的眼睛，它是双眼皮，双眼皮的狐獴。所以它是吃肉的吗？这样没有。它们是杂食性的生物，那我们平常喂的是幼猫饲料、大麦虫、面包虫跟蛀牙蟑螂。哎，小朋友对我的脚有兴趣，我5年没洗澡了，有点臭哎。太有趣了。像他们刚那样子，就是休息是怎样？就是它们就是睡醒型，它们是日行性的动物，所以平常是晚上睡觉。现在接近于就是下班时间，所以它们会比较累一点。但是如果看到新奇的玩具，它们就会想要。哦，所以他们觉得我很新奇，对吧？应该是跟你一样毛毛的。哎，那你好痒。他们是会爬树吗？对，他们会抢制高点去看，就是比较远的地方。需要帮忙的都跟我说。哎，我的脚好痒。我这么香吗？我闻闻看。哇！他们这里的头发很清楚。真的吗？那我会不会回去之后就变光头啊？哎，这只鼻子比较浅，所以是这样辨识。对啊，有粉红色的是汽水。他们是同一胎吗？他们不是同一胎，汽水是哥哥。所以它是哪一科啊？就是可能跟哪一个生物比较接近？猫啊还是什么？他们有自己的科属。感觉它累了。另外一种毛小孩耶，你好啊。那我是要伸手。可以啊。我会爬过来，这样还会跳过去。哇，好可爱哦！啊，这是换眼睛配狗皮，大家都好喜欢我的鼻子哦。它鼻子塞一个豆子。哦，像他们的食物。对呀、他们会说话吗？这是他们不会说话。这是大嘴鸟。对。哎，跟我嘴对嘴呢。好可爱哦！感觉眼神充满好奇。对啊，在看你是谁。嘿，我的臭脚丫，你也很喜欢吗？他就一直好奇在看，他没有看过。看来好像对人类不好奇耶。啊，又要攻击我的鼻子。那很好吃。对啊，太可爱了。这只比较亲人。哦，但是你布丁，哎，布丁你好，我要吃你啊！我的鼻子又被咬了。他也很喜欢头发，尤其是红色的头发。哎，但他对我的头发不感兴趣。啊，我的眼睛！它会咬人吗？会，其实还好，它咬人很像晒衣夹夹到的感觉，它们没有牙齿。哎，你红色头发不是特别好吃？对啊。啊，我的舌头！他很喜欢红色，他特别喜欢红色。对啊。哎，它是公的吗？女生比较轻的，对。它们会飞吗？会哦。哦。哇，你的鞋带。我可以亲你吗？布丁。所以。可以呀。鼻子后鼻子，好害羞。啊，我的耳朵！哦，他超喜欢咬耳朵。真的？对，真的。
他喜欢咬人。哦，但是它会在人的身上大便会吗？有的时候会去大便的时候。哦，好乖哦，这是经过训练的吗？没有，他自己会觉得这里大便是最好。哦。那另外这只还是不明，这里比较会看。你要干嘛？你要去咬它的鼻子吗？是很喜欢它的鼻子吗？他几岁啊？6个月。啊，才6个月这么大只呀！哇哇，你要叫我哥哥耶，布丁妹妹。他还会再长大吗会？6个月会，会50到60公分左右。对啊，我觉得它好像比那个狐獴还要重耶。对，很有分量。大眼跟小眼。形容词的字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这边形容小孩的地方。这里呢，在一个离捷运站非常近的地方，离东门捷运站很近。这里有各式各样的毛小孩，还有这个问毛。我叫叔叔大啦，不要开动啦，不要开动，动完了呀。那这谁是？我要开动。